娱乐第一眼，八卦新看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娱乐第一眼。林志玲作为娱乐圈的一位冻龄女神，出道多年呢，凭借她性感的大长腿和浑然天成的娃娃音，圈粉了无数人。林志玲满足万千男人对女友的幻想，这么多年一直呢是很多人的梦中情人。林志玲的感情生活一直是娱乐圈备受关注的一个话题。除了和言承旭一段刻骨铭心的恋情外，林志玲在感情生活上非常低调。今年六月，林志玲突然宣布结婚，轰动整个娱乐圈。据了解啊，她的老公呢是一位日本艺人，名叫 Akira。比林志玲小七岁，虽然志玲姐姐呢已经到了结婚生子的年龄，但是听到她嫁人的消息啊，想必很多粉丝都哭晕在厕所里了。但是不管怎样，林志玲终于找到了自己的幸福，还是要衷心的祝福她。娱乐圈的艺人总逃不掉恋爱、结婚生子、出轨等话题。自从志玲姐姐宣布结婚以来啊，外界关于她婚后生活不幸的消息就铺天盖地。近日还有台湾媒体爆料，林志玲婚后遭到阿Q尔的家暴，被打得全身是伤啊，目前呢已经住进了医院。当初林志玲宣布结婚的时候，信誓旦旦地表示自己找到了属于自己的幸福，这才刚结婚没有几个月就出了这样的事情，很多人对此感到怀疑。事情闹得沸沸扬扬，给他们夫妻生活带来了很大的困扰。10月15号，林志玲现身机场，力破外界传闻。照片当中，林志玲打扮得非常休闲，白色长袖搭配破洞牛仔裤中，一身打扮少女感十足。看到镜头呢，林志玲还忍不住对着镜头招手，样子非常可爱。林志玲面色红润，看来啊，被爱情滋养得非常好，一点也不像被家暴的样子啊。仔细观察林志玲的身体呢，也没有发现一处被打的痕迹，可见家暴的传闻完全就是子虚乌有的。其实林志玲和老公阿克尔的感情好着呢，结婚短短几个月啊，林志玲呢就一改以往的低调，经常会在公众面前秀恩爱，给网友撒足了狗粮。10月15号，其老公阿克尔出席某活动时，活动现场大秀恩爱，给观众分享两人婚后的幸福生活。阿克尔表示，林志玲是一位优秀的女人，自己愿意携手和她一起走接下来的人生。阿克尔称，不管是她的优点还是缺点，自己都爱。从她老公的一言一语当中，都能看得出来，林志玲这一次啊，是嫁给了爱情。如今志玲姐姐年龄也已经不小了，希望她们早日能有一个爱情的结晶。作为模特出身的林志玲可以说是多才多艺，唱歌、演戏甚至主持方面呢都有相当的优秀。外貌出众的她更是吸取了萧蔷台湾第一美女的称号。在事业上顺风顺水的她，也让网友更加的关注林志玲的恋情。一直期待能和言承旭复合的她呢，却突然宣布结婚。收到广大网友祝福的同时，也让不少宅男心碎。近日婚后51天首次公开亮相出席活动的林志玲接受了采访，即使忙于活动宣传显得有点疲惫，但是依然难掩婚后甜蜜的心情，直言希望把这份美好的感情幸福感觉分享给大家，自己后面也会努力的创造幸福。一向对于恋情比较低调的她呢，突然宣布与闪婚，也是让大家很好奇她的日本老公黑泽良平到底有什么魅力。林志玲则大方说道啊，之所以爱上黑泽良平呢，是因为他身上有四个优点吸引了自己，分别是正面、积极、阳光、非常善良。其实两人只是交往了才半年就突然宣布结婚，主要的原因还是林志玲觉得在对的时间和对的空间再次相遇了。而被问到黑泽良平如何求婚，林志玲则笑而不答啊，希望把这个秘密保留。就在上个月，林志玲突然宣布结婚，嫁给小七岁的日本男星黑泽良平引起了热议。虽然林志玲和言承旭很早就相恋了，也经历了分分合合，但是很多网友觉得，如果两个人能够在一起，还是非常般配的，无论是名气、外貌等。而现在的老公在8年前与林志玲共同主演舞台剧《赤壁爱相识》，是日本男子组合 EXILE 成员，名气似乎远远比不上他。但是从林志玲婚后发文来看啊，她婚后过得非常的幸福。
还想呢，为了老公将会减少工作量，将重心放在家庭以及慈善公益事业当中。如今成为人妻的林志玲呢，也在备孕当中，透露目前呢还没有怀孕，如果怀孕呢，还希望能够生一对双胞胎，能有一个完整的家庭。目前的林志玲呢没有入乡随俗，改成黑泽志玲，并且确认以后都不会改名，可见她的家庭地位还是很高的。不过据日媒爆料啊，闪婚一个半月的林志玲与老公之间一直处于分居状态，因为两人工作繁忙，一直没有找到合适的爱巢定居。虽然林志玲也在积极的备孕当中，但是聚少离多呢也是引发了不小的危机。就在前不久啊，还被拍到她老公和朋友喝酒聊天买醉，从晚上7点一直持续到凌晨1点多。不知是因为林志玲太忙没有时间陪伴，还是只是单纯的找朋友喝酒叙旧。6月6号，女神林志玲就向全世界的粉丝官宣了她结婚的喜讯。对于这个消息，无疑震撼了娱乐圈。女神结婚了，嫁给了她爱的男人。从微博发布的内容就可以看得出，林志玲非常爱她的老公黑泽良平。虽然对方是一个日本国籍的男性，但是呢，受到林志玲的欣赏，这样的男性肯定是有一定的魅力了。林志玲在自己的微博当中发布，觉得自己非常的幸运，也表示爱真的是需要勇气。林志玲官宣结婚的消息不久之后啊，就传出她的老公黑泽良平呢将隐退，目的就是为了能在生活上更好的照顾林志玲。但是也有网友说，黑泽良平现在已经38岁了，在这个年龄上是一个中年男性，黑泽良平之前呢也是一个舞蹈界的演员，因为跳舞需要很大的体力，但是黑泽良平已经38岁了，没有很好的体力来跳舞，现在已经结婚了，选择隐退呢也是想将自己更多的精力放在家庭上，这两个原因放在一起啊，真的是让人又心疼又羡慕啊。心疼黑泽良平呢，可能要放弃自己喜欢的舞蹈事业，但是又羡慕他拥有了幸福的家庭。众所周知，林志玲和黑泽良平是一对姐弟恋。原本对于明星来说，姐弟恋的模式进入婚姻，反而会让人不看好。但是看到林志玲和黑泽良平的结合，似乎没有给人这种感觉。或许呢，是因为林志玲本来啊就是一个非常稳重的女明星，既然将自己嫁给一个比自己小的男人，之前呢也一定很慎重的思考过了。虽然很多人都知道他们是姐弟恋，但是这段婚姻一如既往的被看好。自从林志玲结婚的消息发布出来之后呢，网友们对于黑泽良平的所有的一切都非常的好奇。毕竟林志玲的条件是相当的优秀，不仅人长得非常的漂亮，学历也是非常的高，最重要的是呢，林志玲的名气非常的大。看到黑泽良平的资料，原来他和林志玲在事业上也是非常的相近。黑泽良平在日本也是一位非常优秀的舞蹈演员，网友们也一定会非常的好奇，就是为什么林志玲会选择黑泽良平当她的老公。但是呢，看到林志玲微博当中发布的就是爱需要勇气，简简单单的几个字完全能够让网友们理解。因为林志玲和黑泽良平认识也是已经8年之久，在这段时间呢，对方都无时无刻的关心着她，或许也是因为对方有一颗会关心他的心，所以被黑泽良平打动了。每次提起林志玲感情的事情呢，一定会让很多网友想起言承旭。林志玲和言承旭的分开，或许是让林志玲觉得在彼此的爱情当中啊，缺少的就是那份勇气。双方都没有勇敢的坚持，也没有将勇气用在双方的爱情之上，正好缺少这一点啊，导致两个人呢最终各奔东西。现在看到林志玲有一个那么幸福的婚姻啊，作为粉丝来说呢，也一定会为她感到欣慰，毕竟女神出嫁了嘛，嫁给的是她爱的和爱她的男人。对于这份幸福啊，希望他们能够永远的维持下去。林志玲老公阿 Q 非常喜欢小朋友，据传两人拍拖时呢，已经开始讨论生孩子的大计。林志玲老公阿 Q 年收入约6000万日元，而林志玲的收入呢比他多了10倍。投资有道的林志玲是台湾数一数二的女楼王，2005年投资5500万台币。购入了古岭街口的百达富力顶楼28楼豪宅，
数年之后升值多倍，名下拥有大批物业，包括与父母同住的文山区正大一街巷弄内的生阳甜甜屋龄六年，林志玲于2013年以5000万台币购入，至今已升值超过1亿元的台币。37岁的阿 Q 结婚后啊，其因年纪和体力问题不能担任舞蹈员，在老婆的大力支持下会向幕后发展。阿 Q 计划在内地、台湾以及日本开设舞蹈学校，投资额高达1亿元台币。林志玲除了在资金上支持以外呢，可能会以夫妻档作为招生招牌。按照日本习俗，妻子会改名跟丈夫姓，林志玲呢已经改名为黑泽志玲。两个人结婚之后立即飞去美国，志玲陪阿 Q 谈公事，蓦然回首啊，生命已是一场无法回放的绝版电影，王子和公主的爱情没有能走到最后。言承旭、林志玲纠缠了这么久啊，还是以失败告终。不过我们还是祝福林志玲最后能找到一生所托之爱了。